形，玉女心法，决明刀法，天竺点穴指，天竺点穴指，不毒催心掌，长山剑法，台风鼓掌，台风鼓掌，灵刀七脉，赤蝎掌法，赤蝎掌法，真骨剑法，夺魂星风掌，夺魂星风掌，言谈剑法，如来神掌，太极剑法，天竺点穴指，不毒催心掌，不毒催心掌，决明刀法，台风鼓掌，长山剑法，赤蝎掌法，赤蝎掌法，仙绝身法，圣火神功，挑灯剑法，赤焰刀法，燃木刀法，言谈剑法，言谈剑法，天刀大法，阴阳刀法，无极刀法，峨眉刀法，魔家刀法，经典剑法，灭世屠刀，挑灯剑法，赤焰刀法，燃木刀法，言谈剑法，言谈剑法，天刀大法，阴阳刀法，